欢迎来到福建莆田的隐藏版世外桃源九龙谷森林公园。这地方啊，光听名字就霸气十足，有种古装大片的感觉。没错，这里真有九龙，不过别指望看到喷火的巨龙。这里的九龙指的是9条溪流，清澈见底，绿意盎然，足够让你找回久违的宁静感。从入口一走进来，就像进入了一个天然氧吧。空气里都充满了负离子。啥是负离子？就是让你呼吸顺畅的好东西。这里有个网红项目玻璃栈道，高空悬挂，走上去腿都发抖。但是一旦鼓起勇气俯瞰四周，那景色简直值回票价。要是体力不错，不妨挑战一下爬山。这里的森林步道幽静又凉快，绝对是走出一身汗，顺便瘦一圈的好去处。而且在山顶还能俯瞰整个山谷，美得让人忍不住掏出手